跟蒜头，葱儿，苹果，这调料最重要，冰糖、酱油、米酒，红萝卜，白萝卜，牛腩。加下去爆浆，直葱也可以加下去，加入牛腩拌炒，拌炒至牛腩半熟为止，加入白萝卜，加入红萝卜，加入苹果，丢入卤包，加入冰糖，加入米酒，加入酱油，加入水，大火滚，转至小火，盖上锅盖。